恒在社交平台晒出一张光头照，并配文问网友们帅吗。不得不说，岳云鹏不愧是德云一哥，发文两个小时就点赞破万，网友们也纷纷评论帅，非常帅。还有网友评论到好像郭冬临，也有网友调侃岳云鹏这是要去演和尚吗。毕竟在前几日有不少网友路透了岳云鹏在极限挑战中的表现，如今剃了光头，不少网友猜测这是挑战失败了吗。而在评论区中，朱鹤松也来凑热闹，朱鹤松也晒出了自己的光头照，并配文您觉得呢。岳云鹏也回复道偶像好帅，网友们也纷纷调侃这是向郎和燕靠拢了吗。岳云鹏更圆一些，还有网友调侃两人直接跟郎和燕直接来一个组合吧，毕竟三人都是光头，而且看上去都很圆润，这要是一起光头站在台上，不用说话都笑点十足。不得不说，岳云鹏相比去年的光头看上去瘦了很多，不少网友也纷纷提醒岳云鹏注意身体。今年的岳云鹏可以说是忙起来了，新游记最后一期将要播出，极限挑战就开始了录制，还有德云逗笑社第三季，可以说是一个接着一个。如今德云社的小剧场停演，粉丝们可以说就指着这些综艺活着呢。不知道岳云鹏在极限挑战会有哪些精彩的表现呢，让我们一起期待吧。